分享。各位委员好，宣誓典礼即将开始，请各位委员自由入座。各位委员，宣誓典礼即将开始，请各位委员自由入座。宣誓典礼即将开始，请议场外工作人员引导委员自由入座。
各位委员好，宣誓典礼即将开始，请各位委员自由入座。委员，宣誓典礼即将开始，请各位委员自由入座。宣誓典礼即将开始，请议场外工作人员引导委员自由入座。各位委员，宣誓典礼即将开始，请各位委员自由入座。请工作人员发誓词。各位委员，若还没有拿到誓词，请举手，工作人员会立刻为您补上。宣誓典礼1分钟后开始，
请按铃。各位委员，若还没有拿到誓词，请举手，工作人员会立刻为您补上。第九届立法委员就职宣誓典礼，典礼开始，监誓人就位，请司法院大法官黄茂荣先生就位。宣誓人就位，请全体委员起立。宣誓，请举右手向上伸直，手掌放开，五指并拢，掌心向前，宣读誓词。臣，谢谢大法官，请各位委员就座，请各位委员于誓词上签名，并将誓词留在桌上。请各位委员于誓词上签名，并将誓词留在桌上。请工作人员收回誓词。请各位委员到议场前广场合影，请从后方两个门到议场前广场合影。合影完毕之后，请各位委员再回到议场，我们将在10:30准时进行投票选举院长。请各位委员于10:30准时进行投票选举院长，谢谢。